姑娘脉象有喜，其余并无大碍。你既怀有李府的血脉，就留在李府把孩子生下来。这府真是卧虎藏龙，主子冷血，下人凶残，我必须赶紧把画画完出去才行。你身边那个女人绝对不是什么高门大户的千金小姐，嗯，她就是个混迹江湖的女骗子。你满意了吧？我现在嫁给你。 的姻缘，除了一句谎言。你以为这么轻松就还债了？那你还想怎么样？老奴也觉得奇怪。按说这怀胎头几个月是最不稳的，她落水那么久，居然没有落胎。一个怀有身孕的妇人，怎么敢那么跳舞呢？而且还边跳边敲鼓？这不可能！我亲眼看见她扑倒在地，流了那么多血，孩子怎么可能保住？ 不对，他声音一定是假的。孩子还在，父亲母亲，你们刚才说什么呀？我的孩子还在呢。我已经想好了对策，现在一个。要是假肚子变成了真肚子，谁还能说什么？李红斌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现在就休了他，娶我，否则我就去告诉姑母。 你们合着伙欺骗她，假装怀孕，我让姑母打死这个贱人！我的意思是，是时候坦白这一切了。所有知道真相的人都脱不了干系。来人啊！在，立刻带少夫人去厅堂。是。你腹中的孩子到底是真是假？你告诉我！ 来人，将熊希若逐出礼府。这个是送给你的，你不觉得跟你长得还有点像吗？我是真的很喜欢你。我要是知道这只狼狗这么英俊，我宁愿被你吓唬一千遍。 绝对不会让你久等。我也答应你，无论什么时候，一定乖乖等你回来。傻瓜，我是说，我有身孕了。你确定这一次能做？绝对没错，你要当。 不会又是叶之寒诊的脉吧？